家人们谁懂啊？女朋友当着我的面跟公司新来的实习生嘻嘻哈哈。工作做完了吗？就在这嘻嘻哈哈的啊？下班时间过，待会儿下班老地方，咱俩不见不散。嘿，秋元，你过来一趟。现在都不背人了是吧？啊？为了我好，跟他一个新来嘻哈，你说为了我好啊？好关系，多说你几句好话，以后你升职也方便。嗨，再说了，全公司都知道他是。啊！我听说你特别不服我呀，小伙子啊！你这样，咱俩打个赌，你要是赢了，你在公司以后你就是这个；那你要是输了，你就乖乖认我做大哥，怎么样？赌什么？就赌你最擅长的。那就玩游戏，这个万国觉醒。万国觉醒？我没玩过呀。这你都没听说过啊！来，我带你过来。什么？这款万国觉醒策略游戏，开局千人同屏，即时对战，特别刺激。你开局选这个罗马文明，有采集速度加成，保障后勤；它的维京文明有步兵攻击速度加成，咱俩在一起，这不绝配吗？具体咋玩啊？我教你。瞧好了啊，咱们中式文明开局就有5%的降落速度加成，你们还在慢吞吞的升级科技，我进入早满级了。还有和曹操、汉武帝、霍去病等名将，带着百万诸葛努兵都横扫地图了。就他手上那些虾兵蟹将，拿什么跟我斗啊？你现在点左下角下载啊，一定能横扫万国。行，今天晚上回家你好好教教我。回家？为什么讲？回家嘛，那总得下班吧。那啥也别说，你不用管我们回哪个家，今天晚上既分高下，也决生死，醒着吧。行，我干他。你说他要是知道是我替你玩，他得啥表情？他爱啥表情啥表情。我这个大哥他叫定了，我跟你讲。你真坏。服不服？服了。你熟了是不是应该叫我声哥？哥，你听不见，大点声。哥哥。来，给大家说一下为什么叫我哥，省得别人说我欺负你啊！来说一下，哥，你昨天晚上太。